个咱们现在身后这辆呢，是咱们 AF 这个高航型的动车组，时速是350公里的。这个车型呢，是在咱们复兴号这个品牌里边，它是在咱们这边首次亮相，也是会用作于咱们京哈这个高铁的首次上线的载客正式运行。它呢，满足于咱们在零下40度的条件下完整的运行，这个是能保证咱们的安全的。